颗粒、中颗粒是飞鱼子，姐妹们啊，大颗粒、中颗粒是飞鱼子，小颗粒是多春鱼鱼子。就我现在吃的这个声音，你们收到是一样的，姐妹们啊，是一样的，口感特别好。它虽然是大颗粒，但是它的皮不厚，知道吗？然后这个是中颗粒。咱再吃一个这人参的啊，人参的前几天现在没有库存了啊，这个是大小颗粒混合装的。如果你还不知道选哪一款鱼子，姐妹们，就选我现在给你们讲的这个啊，盖世的这个橙色，绿色是芥末味，他家绿色芥末味非常上头啊。喜欢吃芥末味的就选绿色，吃不了的就选橙色或者是原色的。